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成大电视健康讲座。今天节目里面要跟大家好好的聊什么样的一个话题呢？相信这个话题哦，等一下透过我们的 VCR 之后，大家就会知道哦，对，我曾经听过谁有这样的状况，或者是说对我隔壁的先生或我隔壁的太太，就是每天晚上都有这样的一个状况。到底要聊什么样的话题？先看一下我们的 VCR。长夜漫漫，枕边人的鼾声是否十分恼人呢？那么可能是罹患了睡眠呼吸中止症，别以为只是小问题，严重的话可能影响睡眠，甚至会致死。今天的节目就要和您一同认识何谓睡眠呼吸中止症。没错，今天要跟大家聊的就是打鼾跟睡眠呼吸中止症的问题哦。相信电视机前面观众朋友很多人都有这样的一个经验，就是我隔壁的老公或者是太太，就是睡觉的时候一直在那边咯咯，然后变成你都没有办法睡，两个人呢可能还会因此而常常在那边吵架。到底打鼾是怎么样引起的？那什么样的状况又会引起所谓的睡眠呼吸中止症？今天非常开心可以邀请到我们成大医院耳鼻喉科的林正佑林医师来到我们的节目现场。医师是不是透过镜头跟我们的观众朋友来打一个招呼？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成大医院耳鼻喉科林正佑医师，今天很高兴有这个机会跟大家分享有关于这个严重打呼或者是阻塞性睡眠呼吸中止症的一些相关的医疗议题，谢谢。其实今天这个要跟大家聊的话题非常的有趣，因为这是在我们睡觉的时候发生的事情。那睡觉呢，刚刚我们私底下跟医师在聊的时候，他说睡眠其实是一个非常浩瀚的学问。那我们今天要跟大家聊打鼾跟睡眠呼吸中止症，它其实只是睡眠里面可能会出现的一些状况而已。今天就好好请医师来跟我们聊一聊睡眠的，因为它其实应该都算是睡眠障碍。那睡眠障碍到底有哪一些呢？是的，谢谢主持人。那睡眠障碍其实在这个国际这个睡眠障碍的分类等级里面，其实占30%多的最常见，其实就是所谓失眠问题，就是说入睡困难啊，半夜常醒，还有就是早上很早就起来就没有办法再入睡，那是最常见的。那第二个呢，大概15%到20%，其实就是所谓刚刚提到今天的重点，就是有关于阻塞性的睡眠呼吸中止症，那就会引起严重打呼啊，然后晚上睡觉的时候睡睡鼾声一段时间突然就静止了，那这是第二常见。那其实第三常见其实就是跟我们的年纪老化有关系，比如说是因为中风啊、帕金氏症、失症啊，那晚上的时候他突然之间不自觉手脚就会有抖动的现象，那这是第三种。那第四个是比较好发，是在年轻的一个族群，青少年，可能就是说这个，比如说受一个刺激，或者是说一个因为一些因素，那当然有很多，大部分目前所知道是跟这个脑部的一些发有关系的所谓猝睡症，那还有就是更比较少见的就是像梦游、磨牙，或者是说啊，晚上小朋友年纪3岁到6岁，有比较小的小朋友会有这个半夜会有一些惊吓，会哭闹，这是相对就更少。那不过我觉得在临床上来讲，其实最常见就是失眠，再第二个就是打呼跟呼吸中止症。是，我们讲到打呼跟睡眠呼吸中止症，其实很多人都会发现说，好像我在某一段时期会特别的会打呼，可是有一段时期好像又不会，为什么会造成这样的一个差异呢？一般来讲，这个问题非常好。其实临床上有人说，病患他就是说，他好像最近比如说感冒比较严重，或者是说他觉得他在半年之内胖得太快，比如说几乎在半年之内胖个5公斤以上，他就觉得说哇，以前这个好像没有这么糟糕，那最近的怎么好像打呼很大声，甚至就会打鼾到影响到他的这个太太啊，他女朋友这样子。那像这种情况之下，其实我们大家如果假设是属于单纯是因为鼻塞比较厉害，感冒比较厉害，或者是说因为喉咙发炎，那当然可以用一些药物的方式。可是如果假设是说你这样的一个症状其实已经持续性半年以上，而且也并没有明显的一些感染的问题，那体重也还好，只是说有时候劳累的时候就会觉得特别糟糕，那平常的时候其实早上起来就容易打呼，这个打哈欠啊，精神不好，开车容易度过，那这个问题其实就比较大，应该是要找医师来做进一步的确认诊断。其实我们以前常常听人家在讲，就是说啊，你会睡的时候你会打呼啊，那就是因为你睡不好啊，然后压力太大啊，是说就是可能你的枕头不对啊之类的。可是其实他如果真的就医学上的一个因素的话，有这么简单吗？
哦，其实原则上是为什么会出现打鼾症啊？其实主要是跟大部分还是跟的解剖这个构造上面是有相关的。我今天准备了一个这个简单的一个示意图哈，可以跟各位观众朋友来做一个说明。然后，其实我们为什么会打呼哈？其实最重要的问题是因为这是一个简单的一个解剖的构造哈，大家可以看到，就是病人躺着的时候，可以看到这是他的这个鼻子跟嘴巴，蓝色就是空气，是空气从这边起，对，蓝色的部分是吸进来哈。可是问题，如果假设是你的本身有鼻塞啦，或是你的这个嘴巴舌头比较大，或呼吸道的过程这个空间里面这个软组织比较多，就会造成阻塞。造成就是晚上睡觉的时候的整个气流经过就会造成一些抖动，再产生打呼的声音。那一般最常见其实就是在软腭啊、悬雍嘴，就是在口腔、舌咽部的地方是最多的一个部分。是，所以其实这也有可能是先天的因素。当然先天因素也有，不过因为现在随着这个社会的进步，现在其实大家其实都吃得很好，所以肥胖其实是反倒是一个更常见的因素，还有就是老化，因为你老化的时候，整个组织可能会比较松弛、松垮，造成你的整个呼吸道就会比较狭窄，所以这个部分其实你说先天性的话，大概来讲是有，可是比较少。那最常见其实就是肥胖跟年纪大，肿大了，对，它整个慢慢组织肥胖塞住，或者是组织松弛造成的。不过有民众可能会觉得啊，我就是胖了而已啊，那胖了就是肉比较多，为什么会造成声音？其实我们换另外一个角度来看的话，就像你在喝水在用吸管的时候，你如果稍微挤压它一下，让它那个通过的空间不一样，它其实就会产生声音。呀，类似，对，它其实是类似这样的一个因素。不过民众会觉得，那好吧，那我打呼，我只要不影响到旁边的人，那也不影响到我上班的状况，应该不严重吧？或许对，您刚刚讲就是说，如果假设你是自己一个人睡觉，那你也没有就是人家跟你抗议的话，我觉得其实打鼾的话，其实就我们目前在临床上的统计，大概50岁以上有将近50%，甚至男性的话到62%，其实就是有这样的一个盛行率，就是蛮多的。可是问题是我们最担心是什么？这个如果假设你除了打呼之外，其实你晚上睡觉的时候呼吸道是完全被锁，就这个阻塞住了。那我们就举这个例子给大家看哈。如果假设你塞的不是刚只是单纯说这个肿胀，而是已经开始鼻肉比较肥大啦，或是你的空间真的松弛，已经整个都塞住。比如举几个例子，比如说你这个是鼻息肉鼻过敏比较厉害，或者是说你本身有鼻窦炎的问题，或者是说你嘴巴一张开，里面你的扁桃腺很大颗，那这些的话就变成是阻塞，不是单纯只是一个鼾声，打扰这个你的老婆旁边人 的问题而已。那这样长期的每天睡觉都在窒息的情况之下，有可能就会对你的心血管或是你的身体的代谢就会产生一连串的一个影响。哦，所以我一直以为说打呼就打呼啊，应该也不至于会太严重，可是赵医师刚刚从这张照片上面帮大家来做分析的，您可以看到有这么多的状况，这么多的阻塞类型，它其实严重一点会影响到医师刚提的心血管疾病的问题。它其实主要是因为吸氧的量不够吗？是，就是说你在晚上我们在睡眠的过程里面，其实你已经就睡着了，你不晓得。可是问题是说，当你正在放松要好好休息的时候，有可能整个气管整个呼吸道是就会塞住。一旦塞住的时候，你的氧气空气就进不去我们的这个身体里面，那你的含氧量可能就是往下掉。那我们在睡眠中心里面所看到的情况就是说，你如果假设在一个小时之内你发生呼吸完全是没有，就是摸鼻，你的鼻管这个鼻子的鼻腔没有气流经过，持续超过这个10秒以上，我们就认为就是发生一个窒息的事件。那如果你一个小时有5次以上，我们认为你这个是已经属于是阻塞性的睡眠呼吸中止症。所以你想一个小时5次以上，那一整晚上如果睡6个小时或7个小时，你就几乎一直反反复复在发生这样的情况。那你如果身体长期处于低氧的状态，其实对身体是一个很大的负担。隔天早上起来，你就会觉得睡不饱，头晕晕的，对，头痛，嘴巴干，然后精神不佳。奇怪，已经�睡了6个小时，睡了8个小时，睡了10个小时，还是睡不饱。因为其实它的品质是根本不好的。是。那小朋友比较容易会发生这样的一个睡眠呼吸中止的问题，还是说是成人
的机会比较大呢？一般来讲是这样，在产生的阻塞性睡眠呼吸中止症，小朋友也有可能会发生，大人也是有可能会发生，只是他们主要的产生的因素比较不太一样。那小朋友来讲，大部分都是结构性，就是先天性他的，比如说他这个鼻腔里面的鼻肉比较肥，对啊，比较组织比较肥大，或是他扁桃腺比较大颗，那所以他这是阻塞性的问题。那可是如果是大人呢，他复杂度比较高，比如说他可能是因为他长期这个有糖尿病啦，控制不好肥胖啊，高血压，所以造成，或者是说他整个的这个年纪比较大，组织比较松垮，所以他整个的呼吸道不是只有在这个扁桃腺肥大，他是从鼻腔一直到整个气管的周边的软组织都很肥大，那所以相对来讲，小朋友跟大人来讲，大人他因为这个阻塞性呼吸中止症所产生的后遗症相对就比较多，比较严重。那如果是用男生跟女生来比呢，哪一个族群他其实可能比例会高一点？大概当然是男生，就像肥胖也是男生是比较多，对，而且男生又有一些烟酒的因素在，对，当然对你的整个抽烟喝酒吃槟榔多，对我们的呼吸道当然也是不好。嗯哼，是。所以像我们在门诊的时候啊，看到患者大概在什么样的状况下才会因为他长期打呼而来去看医生呢？因为很多人真的都会觉得打呼就是打呼啊，我干嘛需要去看医生？大概是到什么样的状况才会想要来求诊？主持人问的这个问题非常的好，所以其实就临床医学上来讲，刚刚有特别提到50岁以上，尤其是男性的话，大概可以60%以上，女性大概是49%，就是大概也将近50%有这个打呼的问题。其实打呼的话，如果假设比如说你可以侧睡，或者是说先生或太太并没有特别的去觉得很困扰，其实我们不认为说一定要立刻去就医，我们比较担心是说，如果能观察到说，你的这个太太或先生，或者你的男朋友女朋友在睡觉的时候发现，就是说，像这个在睡觉怎么会打呼打呼，突然间呼吸终止，就你给他摸到，怎么真的没有气息？好，那没有气息超过10秒以上，如果你发现他一个小时有5次以上，那这样的情况你可能就要鼓励他来就医，他来就医，对，千万不要觉得他是一个小问题。对，如果只是声音大了一点，可能就还好。Yeah, 对，如果出现了像您提到的这种呼吸睡眠终止超过10秒，一个小时大概也反复有大概5次以上，请赶快带着你的枕边人去医院。如果说爸爸妈妈发现小朋友有这样的状况的话，其实也赶快先带过去，因为不管他是哪一种成因啦，那先检查自己比较安心一点，是这样，其实后续在治疗上可能状况也会比较好。是，不过我想要请问的就是说，睡眠呼吸终止啊，您提的是超过10秒，一个小时5次，它才可以算是严重型的。但如果说它其实只是偶尔1次2次，需要非常的谨慎说啊，我还是先去看一下医生好。一般来讲是，如果假设只是偶尔出现的话，我们不会鼓励说一定要立刻去就医。原则上是说，因为刚就是有提到是说，是持续这样的症状大概要半年以上。如果假设只是单纯因为感冒的关系啦，或是因为扁桃腺发炎，那我们建议可能就是临床上先用药物治疗。如果假设你发现真的是最近胖太多了，有些像有些是老婆硬拉着老公来说，他结婚之后胖了10公斤，短短在半年胖了10公斤，那我会建议说，或许你可以先从减重开始，然后并不一定说急着就一定要赶快到医院来。对，医生他的投影片里面其实有整理了一张图表，就是说什么样体型跟什么样特征的人比较容易会打鼾。刚刚呢，医生其实也都跟我们提了，就是男性朋友，然后肥胖的人，还有曾经那个白天会太容易嗜睡，高血压啦，糖尿病啦，还有就是人工吼，就是下巴有好几层的这些朋友们，还有可能甲状腺低能低下啦，还有长期可能有在服一些安眠药等等的这些朋友，你都有可能会容易发生所谓打鼾跟睡眠呼吸终止的这些问题。可是如果今天他是自己一个人睡觉的时候，因为打鼾通常我们自己听不到，没有旁边的室友去帮你注意这些状况的时候，他应该要怎么样去注意自己的症状呢？这个问题非常的好，其实也多临床上有就是有些病患也会觉得是说，
我觉得我晚上睡得非常的好，我其实只是因为被我太太逼来的，她觉得她晚上睡得很好，那我就会问她问个问题说，那你觉得你白天会不会容易打瞌睡？她说我在忙的时候不会打瞌睡，那我就问她说，那请问一下你有没有尝试自己开着车上高速公路的时候，你会发现，如果假设这个路很平顺，假设持续的半个小时之后，你会开始就觉得你睡意，会觉得你容易打哈欠，大部分其实这个时候我就问得出来了。当你在做一个单调没有压力的情况的事情，你白天还是觉得容易度过，即使你前一天有睡着，那这个如果你发现你这个在开车已经出现这个问题的时候，我建议你可能是需要就医。哦，对，赶快先来看医生。对啊，如果假设是说你平常白天日常生活作息都不错啊，然后你也不会影响到生活，那晚上你睡着，太太也不会去介意这个打呼的问题，其实再观察其实是 OK 的。哦、其实刚刚的。在我们的访谈里面呢、啊，医师都有一直去提到，就是阻塞性的睡眠呼吸中止症。难道说它除了阻塞型，它还有分其他的睡眠呼吸中止症状况吗？有，其实所谓的睡眠呼吸中止症，在临床上来讲，大概第一个最常见，大家刚提的就是所谓阻塞性，就是因为跟肥胖了、老化了、结构上有关系。那另外一个就是什么？因为我们现在的老年人口越来越多，所以相对来讲，就是说，比如说像有中风的啦、癫痫的啦，就是一些比如巴金森氏症、失智症的人口越来越多，所以它可能会影响，或者是说有一些心脏方面的问题，它这个就会造成脑部，它可能它的呼吸中枢。它的运作可能就会出现一些状况，造成你根本就没有办法运作，让你的呼吸的一个相关的呼吸系统能够正常的运转。那这时候就不是因为肉塞住，而是根本大脑就没有办法驱动你的呼吸机。好，像这种就属于中枢型的呼吸中止症。是。那会有人同时有这两种状况吗？所以就属于混合型。那我们怎么会知道？我们一般在睡觉也不清楚，所以这时候就依赖一个现在比较新的一个科技，就是所谓这个睡眠多频道的睡眠检查。多频道睡眠检查其实就可以协助我们临床上这个医师去判断说，您是属于阻塞型，还是属于中枢型，还是属于混合型，然后针对你的问题给你适当的一个治疗的建议。哦，不过这个检查还是必须要到我们医院来请医生帮忙做嘛，因为其实现在我的周遭朋友里面呢，非常流行一种手环，他去测你的睡眠熟睡度到底有多少，可是。从我们今天的节目里面，医师就有告诉大家，你熟睡不见得代表你没有睡眠呼吸中止的问题，所以其实还是要去看你隔天的精神状况，长期一段时间观察下来，你的工作的情形啊，而且像医师特别提到的，在没有压力跟单调的事情在进行的时候，你的睡意会不会那么快就来？是这个部分是自己可以去观察的一个重点。不过我也想要请问一下，因为您刚刚有一直提到睡眠呼吸中止，其实是因为氧气吸得不够的时候，它会去影响到很多的状况，包括心血管疾病。除了心血管疾病之外，它还有可能会影响到我们身体哪一些功能的正常运作呢？主要大家就是可以想一下说，如果假设我们的细胞每天晚上明明晚上是要休息放松的时候，可是他没有办法得到足够的休息，足够的一个氧气，那这样的时候他常常处于缺氧的情况，会影响的刚刚你提到就是心血管，因为我们心脏需要就是换能足够的氧气去运转。那还有包括什么像代谢相关的，代谢相关比如说你有可能你的糖尿病的这个本身有糖尿病的人就比较难控制，因为它跟这胰岛素有关系。那第二个部分就是跟血压也是会有相关。那第三个部分就是说，因为你脑部没有办法好好休息，所以相对来讲你的整个情绪其实也会受到一些影响，所以变成是说有可能你白天的时候就比较容易会暴怒啊，心情不好啊，这些都有可能。那还有另外就是目前的学术上的研究也认为说，因为你长期这样缺氧会针对一些男性的性功能其实会有一些影响，也是会有这个部分的研究也是很多。是，所以睡不好影响的很多呀，多方面的。通常我们在讲睡不好啦，可能家长会比较担心的就是孩子的问题，就是他可能睡不好，所以他隔天在学校精神不好，那学习能力就会不好，学习能力不好，功课成绩就会退步。如果是发生在小朋友的话，对他的未来有像我讲的就是这么简单，可能就是影响在功课上面而已吗？
就小朋友来讲的话，其实他在成长过程当然就是很希望是说他能够睡得饱。我们常常都讲说，小朋友如果睡得好，这个有在睡，对，就是说他可以精明短期存的哈。其实，在我们在睡眠的周期里面哈，小朋友的这个生长激素，他其实他分泌最旺盛，其实就是在深夜的时候。所以，如果假设小朋友很晚睡，其实对他来讲，生长的激素分泌就比较少，所以就是特别多汗。好，那所以病人是就小朋友来讲，如果假设他睡得不好，包括比如说刚讲的，因为他的整个因为小胖哥小胖妹很多，那造成呼吸阻塞啦，或者是他根本不胖，可是因为他就是长期鼻过敏啊，扁桃腺肥大，那这个情况长期缺氧的话，他除了功课之外，其实最重要的是他可能就是比较不喜欢吃东西，因为什么塞住了，然后胃口就比较不好，也睡得不好，然后再来就是说他的功课也不好，然后他的个性也是相对来讲就会比较，因为比较没有力气，就比较就是跟一般小朋友的互动，甚至有些小朋友在上课的时候他就直接被叼，然后就是有时候这样精神、比较浮躁，对，所以有时候人家就说有点类似这个过动症，是，所以像比如说我们的团队里面有其他医师是专门在做看这个儿童精神科，那他就发现说其实这样的小朋友并不一定每个都是有这个情绪方面 的问题，对，其实一看他发现其实有可能他其实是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所以睡觉真的很重要。睡觉的时候你睡得好，然后没有这些症状，你隔天的不管是上班啦、学习的精神也都会比较好，效果也比较好。可是如果说你今天怀疑我可能，或者是你的枕边人可能有这些状况的时候，要怎么检查？因为既然它是出现在睡眠时候产生出来的这个症状，要检查也是要透过睡眠才能检查得出来吗？是的。那如果说像一个民众他来到我们的医院来求诊的话，我们先会帮他排哪一些检查呢？一般来讲，这个如果民众发现是说他这个确实日常生活里面这个晚上打呼很厉害，睡不好，然后白天精神不好，来医院求诊的话，大概我们是希望是说可以请你的这个，比如说是你有这个困扰，你可以请你太太或是请你先生陪你一起来。大部分为什么我会建议是有一起来的原因，是因为有时候你睡着了一些症状你可能自己不知道，可是我们可以问一下，比如说就可以问你太太，就说你晚上睡觉的时候是不是都会张嘴呼吸，会不会是睡到一半的时候会呼吸终止，然后就是大概停几秒，大概有时候太太其实会说，那个很恐怖，他整个晚上他都很怕他快走了，对，都每次都要给他推推推推，看他是不是真的还活着，然后摸一下他的鼻孔这样子。那所以我们会从临床的症状先去评估。那第二个部分呢，我们现在在医院里面其实都有所谓的这个纤维内视镜，我们会整个从鼻腔细细的一个小的管子，从鼻腔一直检测到我们的咽喉的部分，还有口腔，我们就会看说你是不是结构上有阻塞的问题，就像刚刚举例的那几个例子，那几个图的方式。那最后呢，我们就是依照病人的情况，如果有需要，我们就给他安排这个多频道的睡眠的一个生理检查，也就是说需要在医院睡一整个晚上，它只是一个检查，只是他是在医院里面观察至少要6个小时，那看你在整个过程里面是不是说真的就诚如这个你的太太或是你的枕边人所讲的，晚上发生的事情是不是我们在睡眠中心里面也有看到这个问题？医生，所以您提到的这些就是我们要如何诊断的这些方法，我们现在进一步就要跟民众来介绍怎么样治疗好了。因为我看您的图表里面，你有提到说怎么样正确治疗，您有提到了很多是打叉的不可以的，先跟我们好好分享一下。好，谢谢主持人。那一般我们讲针对这个睡眠的这个呼吸中止症，刚我们提的就是说它因为主要是因为阻塞造成缺氧，然后造成你这个晚上的时候没有办法好好的一个能够好好的休息，白天精神不好。那如果假设有些民众说我只要睡不好，我是不是只要就是我只要这个吃安眠药就好了，或者是说我也可以喝一下这个红酒，其实这样的一个概念其实就这个睡眠呼吸中止来讲是不适合的，因为一般来讲，如果假设您本身是因为整个呼吸道比较狭窄，再加上吃一些镇静的一些安眠药的话，可能就是会让你的这个呼吸道的肌肉更放松，更放松的话，你的阻塞就更严重，所以这个其实是反倒是加重。那至于喝茶啦、
喝咖啡啦，当然就不行，因为它会让你的整个的这个睡眠的话更浅眠，甚至会有些人就会心悸、跑厕所、心悸、跑厕所。那至于喝酒呢，大家想说我喝酒是不是可以助眠？一般来讲，如果假设是小酌，其实只是说啊，对，或许现在有些研究认为说喝红酒有一些小酌的话，可能对身体有帮忙。可是如果假设你超过量的时候，喝酒会让我们的睡眠没有办法进入深睡期。第二个呢，会让你它有利尿的作用，所以你半夜起来尿尿的气会比较多。所以这些其实都是打叉叉，都是不要的，都是不要。那至于暴饮暴食更不好，会让你容易胃酸逆流。对，其实而且对这个你也更容易发福，更容易发胖。那一般治疗这个睡眠阻塞性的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呢，大概的治疗方式呢都有几个了哈。第一个就是说，当然有提到有些是因为体重造成的肥胖了，对，那这是要控制你的体重。第二个呢，如果只是你是单纯的一个打呼，那而且我们发现主要是因为你的这个舌头比较大，那这样的情况之下，我们会建议你可以稍微尝试用侧睡的方式。那如果假设你是因为鼻息肉，那你侧睡效果就不好，为什么？因为肉整个就塞住。可是如果是跟这个局部的组织有关系，侧睡其实也是一个方法。那另外就是说，如果是属于中度到重度，已经是比较严重的呼吸中止症，其实在欧美国家70%他们主要使用的方式是属于这个氧压的这个呼吸器啦。那氧压呼吸器它的特色就是说是把空气打到我们的呼吸道，那把空间撑开，所以你一整个晚上呢，你戴了之后，你这个比较不会有缺氧的问题，也不会有打呼的问题。不过因为怕你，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图，就是因为它是会罩住鼻子的部分，所以有些人比较不太喜欢，对，尤其是像我们台湾南部有些这个长辈，他会说这个好像应该是到比较加护病房才在用的。实际上这个部分在欧美国家他们是可以接受，就是说为了让我的睡眠品质更好，让我更健康，我们就是可以戴这个氧压这个呼吸器。那当然如果你戴不住的话，那还有一个就是用手术的。那目前来讲，就是所谓的这个睡眠外科手术其实非常的进步，可以包括你的鼻子啦、口腔啦、咽喉、舌根，其实都有很好的一些手术进步的一个器具。的一个手术方法发明出来。那另外有些是什么，他也不想开刀，他也不想戴呼吸器，那我们可以考虑就是用牙套。那牙套的用意是什么呢？其实就是说你睡觉的时候才戴在嘴巴，然后试图把你的舌头往前拉。你躺的时候呢，你的舌头就不会去阻塞住。对对，所以这些方法其实都可以选择，可是呢它应该是要依据你睡眠检查的结果，然后给民众一个适当的一个治疗方式。所以不要自己听隔壁邻居或者是某某朋友啊、亲戚啊之类说啊，他是怎么样治疗的，因为他的方法不见得适合你。就像医师提的那个侧睡的部分，侧睡是适合就是可能喉咙这边比较肥大，然后可是对，如果是鼻腔阻塞住的，它其实就是不适合这个方式，所以还是要到我们的医院找医生帮您做所谓的睡眠测，这个量测之后，我们才会知道说到底哪一种方法对你这个个人来讲会是最合适的。不过医师哦，他其实有跟我们说，他想要强调一个部分，就是说，因为他刚刚一直跟大家提哦，如果说你长期有这种睡眠呼吸中止的问题，影响到你隔天，因为你睡不好，精神不好，那你的吸氧量不够的时候，会影响到你的工作状况。如果说当今天你是一个需要开车、长期开车的朋友的话，非常的危险。这部分呢，请医师好好来跟我们的观众朋友来做个呼吁，好。是的，谢谢主持人。其实我们在临床上面呢，除了刚刚讲的，就是说因为病患他本身他觉得说，对，影响他隔天的精神，或者是因为鼾声太大，所以枕边人就是带他过来就医之外，其实我们另外还要提到一点，就是说，其实现在目前的很多的职业其实都是24小时在运作，或者是说。有些是属于这个职业驾驶是非常多，在台湾其实跟国外是一样，开晚上对，都在开车的时候。如果假设是说你是属于大众交通工具的驾驶员、司机，那如果你白天精神不好，其实你影响不是只有你白天工作效率好不好的问题，还有乘客。还有另外就是说，如果假设你驾驶是属于像一些油罐车啦，或是化学物质的，如果假设你有一闪神，你会影响到是其他的。可能一整条街道了，用路人，对，所以我们是希望是说，如果假设您各位观众朋友，如果假设您本身需要常常在马路上，你是属于需要常驾驶的，那你有发现你白天精神确实是不好，而且可能常常就要到这个国道休息站去，那我建议您可能是需要到医院来做进一步检查。然后如果假设
确实有这个阻塞性呼吸中止症，其实是可以治疗，而且不只是对你自己健康可以比较好，也会让其他的同样的用路人也是一样有很好的这个交通安全。对，其实医师刚有跟我们提到，在美国的部分，其实奥巴马总统他已经有签署了所谓这样的一个宣言了，所以也希望我们的驾驶朋友还有可能长期需要开车的这些职业驾驶，大家好好的注意一下自己的状况，因为不只是保护你自己，你也是同时在保护别人。有任何的问题，千万不要觉得睡觉没有什么了不起，其实它影响的非常非常的多。今天要再次谢谢我们的林正佑医师来到我们的节目现场，跟我们聊一个每个人都有可能会发生这样的一个状况，也要谢谢电视机前面观众朋友您的收看了。成大电视健康讲座，我们再会。